几时开始？我都唔系好记得。每年五月嘅其中一日，我会打扫庙里边每一个角落，点每一支蜡烛，喺度每一架无人机，抹走佛像上面嘅尘，安机行靠人还有呢啲习俗，我哋保留咗落嚟，但系时间冇因为咁而停。地区传统的佛诞日，很多地方都在这一天举行纪念活动。受疫情影响，以往喺红馆举行嘅玉佛大典，今年改网上直播。香港佛教联合会会长释宽云致辞嘅时候话：，希望以佛法去除大众喺困境恐惧。玉佛系表达对佛陀嘅敬仰，喺沐浴佛身同时，亦都洗涤自己身心。另外，佛誕活動亦都包括一連三日舉行五場佛學講座。在過去一年，受中美貿易戰、社會運動和新型冠狀病毒疫情影響，社會不宁，人心受到了嚴重的困擾。放生，我基本上自己的生日的時候，還有女儿生日的时候，我会为她祈祷，当然还有父母，我也会去给他们放生。其实佛菩萨不是随机接受了你的贿赂后就会来帮助你，佛菩萨只是一个老师，告诉我们用什么方法可以去减轻或者是消除今生所犯的很多的错。
我通常五点钟左右起身，冥想一个钟左右。打后的早上，我会去帮无人机插电和维修，编排下次的飞行时间表。午饭后，你应该在工作室里才找到我，在这里做研究。我研究的范围集中在声音、视觉和佛经之间的关系。声音和视觉可以演绎的范围和文字不同，这两种元素可能比文字更容易帮助修行的人从尘世间作出某程度上的抽离，从而令到他们更加容易感受到或者体验得到经文里面形容的世界。而对我来说，研究是修行的一部分，不同的时代应该有不同的声音，就好像传统的诵读经文。我今天和你提起我在感官上的探索，未来有时可能只不过是极乐的同义词，朦胧但不是遥不可及。